谁啊？谁在那里？在哪？跑呢？哥，给我追，快点！<laughs> thank you 哎，你个臭小子，物理竞赛的事儿考虑的怎么样了？我回头当面给你答复吧。嘿，搞得神神秘秘的，我不管啊！如果你拒绝我，就不要来找我了。在轻狂的年纪，我爱上了一个人，他不爱笑，但笑起来很好看。 她喜欢静，但动起来很迷人。她表面凉薄，但骨子里温柔的要命。她像猫一样的女人，闯入了我的世界，赶走了我的孤独，治愈了我的偏执，温暖了我整个青春。 本周三，我校商学院大一新生将联合半月书咖前往第二福利院展开送爱心活动，预祝活动圆满进行。今天的播报就到这里了。天哥，跟你商量件事儿。 加入我们球队吧，让我们也体验一下被大佬带飞的快感。没兴趣，鼎哥，你这拒绝的太伤天害理了，我这小心脏哇凉哇凉的，再好好考虑考虑。我们商学院这个大旗可不能倒。鼎哥，你该去上班了。 别睡，天哥。